天载运11.8亿人次，地表最大人口迁移，中国春节的交通运输春运开跑。曾经令人闻之色变的武汉车站，疫情后第三个新年人潮回来了。今年春运武汉的客流呢，主要是以探亲流、务工流和学生流来组成的。那么探亲流呢，将会贯穿春节7天。17号公布68例本土病例的河南，动车从郑州出发，消毒画面找来新华社拍摄，就是要民众安心上路。不过外界更担心的是，即将举办冬季奥运的北京，万人移动恐怕爆发疫情。北京西站的进站呢，需要100%的验这个健康码，所以呢，希望旅客呢提前的准备好北京的健康宝。北京备战春运，官方16号更下令，从1月22号到3月底，要进入或返回北京的人，不但要持有48小时。室内核酸检测阴性证明，到达北京后72小时内还得再筛一次，因为 Omicron 已经来了。患者所住的海淀区和翻工的大厦即时采取封闭管控，所有人要做核酸检测。15号通报的 Omicron 确诊病例足迹遍布购物中心等地，所幸全程都有戴好口罩。不止北京，临近的天津、河南依旧传出多起病例，让倒数不到20天的冬奥埋下隐忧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